战区海军航空兵紧贴使命任务，紧盯强敌对手，对接战场需求，精心构设实战化背景，组织数十架各型战机昼夜出动，在南海某空域展开空空导弹实射训练，先后发射导弹数十枚，较好的检验了武器装备性能和部队训练水平，部队核心作战能力进一步提升。空空导弹发射顺，战机斜挂导弹加力起飞，无人机完成警戒评估任务归来，战机斜挂伞靶弹加力起飞，战机编队斜挂空空导弹加力起飞。机务人员起飞前复查导弹挂载情况。凌晨40许，某军用机场在飞控手的精准操控下，南部战区海军航空兵某团无人机拔地而起，爬升至指定高度后，沿着预定航线展开战场警戒。几个小时后，担负靶标投放任务的歼轰机率先升空，径直飞向靶场。不多时，担负实弹攻击任务的歼轰机、歼击机也从两个机场陆续升空，在空中编队后，先后奔向目标空域。飞行员做起飞前准备，飞行员待命出击，飞行员快速登机，塔台指挥员精准指挥起降，在机动雷达站的引导指挥下，数分钟后，挂载空空导弹的歼轰机、歼击机编队陆续抵达靶场空域。飞行员进入攻击航线后，开启雷达搜索、截获、瞄准目标，在收到射击指令后，攻击机编队立刻发射导弹，随后编队迅速以大坡度脱离攻击航线，并下降至预定高度返航。紧接着，一批批战机以同样的方式先后完成攻击后安全落地，训练一直持续到午后。地面保障人员对需要再次出动战机进行检查和弹药油料补给，场站保障人员及时清理跑道、驱鸟作业，做好随时出动准备。战机安全着陆合力装挂空空导，检查空空导弹，战机斜挂导弹加强，战机斜挂空空导弹加力起飞。傍晚，随着机场天气转好，预警机穿云破雾，快速飞抵预定空域进行引导指挥。夜幕下，多架战机也依次升空，展开夜间条件下的空空导弹实弹攻击训练。训练中，他们大胆创新战术战法，采用多机种协同，各参训要素协同高效，配合默契，打击准确。所有参训空勤成绩均达到良好。以战机夜间斜挂导弹加力起飞，为保证此次训练安全，该部机关和部队周密制定各类方案预案和规定，对指挥控制流程进行导调，确保了训练的顺利实施。